果达到0.95，我们没有那样的财务，那整个健保，但是经营会更加的困难。针对明年健保点值是否能达到1.095元，其政要卓荣泰坦言，以目前财务健保总额给付来看有困难，但卫福部长邱泰源却是这样说：明年我们有信心达到0.95，我们在我们整个医界的努力之下。那你怎么跟卓院长两个不同调啊？由于健保采取总额制，卫福部会编预算推估明年需求，如果医疗总服务量大于卫福部预估的量，健保点值金额就会下降，降低医疗院所收入。上会期朝野有共识，明年六月底前达到健保平均点值0.95元，而明年总额预算已经达到9286亿元，史上最高，比去年增加712亿元，有机会达到1.095元，但前提条件是需维持合理的医疗服务使用量。我们的目标就是0.95。我就趁着，但是院长，您听，大家会一直增加我们的支出。我现在如果给你保证，要又增加你又提赵委员的提议又增加支出，那我们要达到就困难。毕竟先前邱泰源才爆料赖总统打电话骂人，引发争议。后续赖总统邱泰源同台时，两人全场几乎零互动。现在又被蓝委说不同调，让邱泰源被询时一度讲到结巴，只好事后再澄清。完全没有所谓的打脸的问题，他已经尽他所能，也觉得说可能还是有他的困难，这个困难就是要有意志，还有全民共同来携手合作。从有信心达标改口变成有困难，邱泰源说法跟院长一致，以免让在野党见缝插针。三立新闻林博翰由台北采访报道。